当时主耶稣在讲我是好牧人这样的教导之后呢，很多犹太人说他被邪灵附身了，而且发疯了，我们为什么要听他的话呢？他们说耶稣被邪灵附身了，而且发疯了。然后有的人说不会吧，邪灵附身的人怎么能够开盲人的眼睛呢？他们不知道耶稣究竟是不是基督，他们不明白。有的人说是，有的人说不是，他们也不是很肯定。于是呢犹太人就来找着围着耶稣了，围着我们的主耶稣，对他说，你要使我们困惑和猜疑到什么时候呢？如果你是基督，就明明白白的告诉我们吧。于是主说，我已经告诉你们了，只是你们不信，因为你们不是我的羊就说我已经告诉你们了，只是你们不信。我奉我父亲的名所做的这些事可以给我做见证，只是你们不信，因为你们不是我的羊。我的羊听我的声音，我也认识他们，他们也跟随我。我要赐给他们永生的生命，他们永远都不灭亡，谁也不能把他们从我手中夺去。就说这些话就说他们不信是因什么缘故呢？我们问召唤姐妹姐妹，主耶稣行了神迹，也开了盲人的眼睛。主耶稣说，我是好牧人，我要为羊舍命我是天父的儿子，为羊舍命赎罪。那么为什么犹太人说你如果是基督，就明明白白的告诉我们吧为什么他们还不确定耶稣是不是基督呢？因为他们的心没有被天父爸爸打开他们的心没有被天父打开对，然后他不属于耶稣的羊对了，对，他们不属于耶稣的羊。正有主耶稣说主耶稣做了这么多的神迹就说我已经告诉你们我是基督了，只是你们不信。不信呢，就说只是你们不信，因为你们不是我的羊就不信，因为不是我们的羊，不是主的羊。正有希伯弟兄从去年讲真理到今年，那么为什么有的人咱们说他们都不信就比如说德沙他们点点将他们不认识太阳月亮，他们不知道的。那么太阳月亮我们没有得到神的启示的，神天父爸爸没有告诉我们的，我们不知道的我们不信的。他们说不信的，是因什么缘故呢？因为他们不是希伯弟兄的羊不是。如果是希伯弟兄的羊，就不会听宗教的啦。希伯弟兄都是劝勉，都是听的，而且给宗教的这种教导点赞不断听，那么就证明不是希伯的羊如果是的，就会听声音；不是的，就不听是这个缘故。这样呢，我们才懂得不是主的羊就不会听主的声音。就像希伯弟兄说，不是希伯弟兄所牧养的羊，不是天父赐给希伯的，就是很努力为他们哀伤的祷告，这种他们都不是的。是的才听，不是的就不听。这样我们才明白，原来一个人认识主或不认识主都不由自己决定，是由天父有没有拣选来决定。天父拣选了就会听，天父不拣选了非但不听，而且还说什么呢？他被邪灵附身了，而且发疯了，我们为什么要听他呢？而且会说耶稣是发疯了，说我们主耶稣是被邪灵附身这样我们才懂得主的羊要听主的声音。阿们。